大家好，我是多多。多宝宝今年一出门，一下子就成了团宠呢。好多人都喜欢多宝宝，然后就摸啊摸摸啊摸的。这边有一群人，对面还有一群人，都在喊多宝宝。多宝宝还和他们握手了呢。然后那个小朋友还拿了一个什么东西，还要给多宝宝。妈妈说多宝宝不能吃，多宝宝可不能瞎吃零食呢，吃完之后肠胃就不好了。多宝宝可不要。这会儿他拿着晃啊晃，然后就放地上了。多宝宝出门从来不吃别人给的东西，而且也不要别人的东西。妈妈说在家里吃自己的饭饭最安全，外面的零食吃多了，多宝宝肠胃脆弱会拉肚子的，对不对？多宝宝出去只要和他们一起玩就好了，在这坐着和他们聊聊天握握手，然后做好朋友就行了呢。还有一个叔叔领着他们家小宝贝下来玩，然后看见小姐姐之后就走不动道了呢。多宝宝下楼之后就在这跟他们玩唠嗑，然后看热闹的。他们还以为多宝宝想吃他们的零食，其实他们想错了，多宝宝才不吃呢。这个叔叔领着一群小朋友还拿着好多杯子，然后他们还说要给多宝宝买好吃的，多宝宝不去。妈妈说不能随便要别人的东西呢。那个叔叔还说餐买就在旁边，要给多宝宝买酸奶喝。多宝宝可以和你做朋友，但是多宝宝不能要你的东西。多大宝是一个文明的大宝贝呢。叔叔可热情了，还说一定要去，然后妈妈说不去，多宝宝一下就回来了呢。多宝宝不去，多宝宝要听妈妈的话，多宝宝不能随便在外面吃东西。然后这个叔叔就说这宝贝可真乖，怎么教这么听话的呢，比他儿子还乖呢。然后他儿子去了之后就说不开心了，还说多宝宝抢了他的爸爸。可是多宝宝这会不应该这样吗？妈妈说多宝宝这样就是乖乖的，多宝宝听妈妈的可不听你们的呢。多宝宝什么也不要，你们给什么多宝宝都不吃。多宝宝喜欢和你们交朋友，咱们可以做一样的好朋友呀，一起出来玩，一起跑圈圈，一起唠嗑嗑就行。